雨水苍茫渺然间，灯塔与巨石为伴。这里是海南名水双帆石，自由潜水地中的白月光。无数潜者从这里潜向更宽阔的海洋。天光透过海平面洒向海底，乱石堆砌出原生态海洋景观。原生态的环境孕育出种类繁多的海洋生物，潜入其中，近距离观察一只落单的巨型水母与荧光闪闪的沙丁鱼群贴身共舞，在万籁俱静中聆听心跳声，轻摆脚步潜向自由的方向，人与自然亲密相拥，生命在海洋中自由前行。这一刻不再执着于远方，当下。